刚才黄医师您讲到的是，呼吸暂停的西医的干预的办法，带个呼吸机，这好像最直接、最简单。可是我们中医节目哈，想听您从中医的角度来帮大家分析分析，中医怎么看这个问题呢？咱们假如说有的人就不喜欢上这个机器，说我就是适应不了它，我就是睡觉很难受，我就是想从根本上调整我的身体，这个他应该从什么方向调呢？先判断一下嘛。如果他是有慢性鼻炎，我们就解决鼻炎的问题嘛。对不对？然后如果他体虚，然后气虚的也比较明显，我们就给他健脾补气啦，或者是补肺气啦，都是可以的。还有呢，就是你看他痰湿重，这人比较肥胖，对，然后这种呢，我们就去痰湿，对。当然也有那种就是呼吸很表浅的这种，那我们就要养肾，补肾纳气，然后用麦味地黄丸啊，都是可以的。所以也是分不同的类型，然后用不同的方式。对，你要看这个人嘛。好的。所以这个就是因人而异了哈。那我们又有位听众他问说，黄医师，他睡醒了觉得口干舌燥，有的时候会有嗓子疼。这个有可能，他是有可能是有这个呼吸暂停，因为张着嘴呼吸嘛。所以会口干呢？对，他夜里边他张嘴呼吸嘛，那就是说他可能是气道不是说那么通畅的。那所以就是他会夜里边呀口干呀，然后这样。会不会他可能同时有鼻炎，鼻子气儿呼吸不畅，所以就把嘴张开，导致口干舌燥？当然不一定是我们这位听众哈，就是说对于这一类型的，比如有人睡觉就是爱张着嘴，然后还流着口水。对，有这样类的人。就是如果是有鼻子的问题的话，就是有很多人是张着嘴呼吸，因为他张嘴呼吸，他会相对呼气要顺畅一些。对。但你说到这个张嘴呼吸，其实我们也可以聊一下小孩的问题。其实小孩我们发现，小孩有的很小的小孩怎么也出现呼吸暂停啊，或者是怎么也打鼾呢？或者是小孩怎么睡眠的时候怎么张着嘴啊？对，张着嘴的有看到过，打鼾的不太多，好像感觉。所以我们就要去观察一下。对。然后如果这个因为小孩子可能不太会说，但是你只是知道，他张嘴呼吸，好像打鼾呢，中间也有停的地方。然后这种情况下，我们就要去关注了，因为小孩子他正处于生长发育阶段。然后你如果小孩子有这种夜间缺氧，然后它就会影响大脑的发育，影响智力。然后因为他长期的用嘴呼吸的话，会影响这个面颌的发育。那孩子这样，他是因为他鼻子不通气吗？还是因为他有生理结构的一个先天的问题？对，也有鼻子是不通气的嘛。有一部分小孩是什么鼻炎啦、过敏性鼻炎啦，还有一些是腺样体肥大啦，这些它都会堵塞嘛。对。抱歉，我回到刚才那个听众的问题，他说他有的时候嗓子疼，那这个嗓子疼和他口干舌燥这中间有必然联系吗？他正常来讲，就是说那个呼吸是从口腔过的话，他一般只是说口干，但如果他嗓子疼的话，那还是要再看一下他是不是一直是这个样子。如果他一直是这样，他可能是上焦还是有点火，或者是说他有这个咽炎啊或者什么的。对，他咽炎的人他也会疼。那顺便问一下，这个咽炎是因为火引起的吗？还是说它就等同于西医说的那个炎症，可能有 inflammation 是这个问题，还是怎么回事？这个咽炎它有急性的和慢性的。对，就是它慢性的咽炎，它可能慢慢的就是你的那个扁桃体就是变得增大了。这些。如果是急性的话，就是突然增大了。然后如果再严重的话，就是闭塞了，那也是个急症，需要急救的。那如果是慢性的，中医这里顺便请教一下，中医有什么样的方法可以治疗呢？慢性咽炎，这个就是提高免疫力，你养肺啊什么。对，
然后你要给他一个综合的判断。但是我们主要是调肺气嘛。OK，调肺气。肺气就是肺有肺阴虚呀，有肺热呀，然后肺气呀，就整个肺的这个功能，对。也就是说，这个咽是和受肺的这个功能来影响到的咽炎这个部分。鼻呀，咽呀，然后整个的呼吸道呀，然后肺呀什么，它是属于一个体系的一个系统。好的，那关于这个呼吸暂停哈，如果用中医的方法，在您临床的过程当中，可不可以给我们举个案例吧？就是一个什么样一个类型的患者，然后用什么样的方式对他进行一个用中医中药的这样一种干预？对，这个呼吸暂停的人在临床上太多了。对，太多了，就是如果你会看的话，就是我刚才介绍的嘛，就是这个人下颌后缩，下巴短，下颌后缩，还有呢就是脖子是粗的，那这肚子是胖的，肚子是圆的，对，那这种他就是，那你一看，然后他再一跟你说症状，我这个其实白天精力不够呀，然后我血压也高呀，对，或者是我早上起来的时候也不能够，就是精力还是有疲劳感，然后就是睡不醒呀。那这些你就可以问你是不是夜里打鼾呀？你打鼾的时候，你知不知道你中间有打鼾的时候会停啊？对，或者有家人陪伴的，你一问家人就知道了。对，所以我之前遇到过很多这样的患者，就是比较典型的，就是说这个他就是早上醒来也困倦疲劳，然后呢，高脂血症，高血压，对，然后40多岁又是个大肚子，然后呢，你一看他这个舌苔又是厚腻的，然后其实就是化痰湿嘛，对，化痰湿其实你用六君子汤呀，三子养心汤呀，二陈丸呀，其实这些东西都是可以的，都可以，半夏厚朴汤呀，都是可以的。那如果作为您的话，针对某一个患者，你给他用哪一个方子，有没有什么判断的依据？你刚才就直接就讲了4个方子，就是哪一个会更适合他呢？这里是不是有一些细微的差别？因为他有疲劳嘛，所以我们就是除了祛痰还要养气嘛，所以六君子汤是适合他的。因为六君子汤是健脾补气化痰。好的，我们有一位听众电话打进来了，但是这边没有响只能看到一个未接来电。如果您有问题要问的话呢，欢迎您继续拨打我们的电话408-908-0868，再试一下。如果还没有打通的话呢，请您把您的问题用简讯的方式发给我们我们请黄医师给您提供一个帮助。好的。那刚才讲的是一个病例让我打岔给打过来了，讲完了这个病例。对，还有就是小孩的那个腺样体肥大，小孩腺样体肥大呢，其实西医呢很多就是给小孩子做手术嘛，但是就是这么多年，就是中医的研究发现，其实用中药治疗小孩的腺样体肥大还是效果非常好的。不好意思，您慢一点说，小孩的什么肥大？腺样体肥大。腺样体。这是个什么东西呢？这个就是这鼻子后边那个有那个淋巴，然后它是在那个鼻子后边咽喉那个附近嘛，对，然后这个东西它是肥大了，对，它其实和小孩的免疫力是相关的，它其实就是免疫力低嘛。是这样的。对，你给小孩子其实提高一下免疫力啊，化痰湿啊，你跟他阻滞嘛，就是化痰湿，然后就会那个肥大会解决，它会缩小。对呀，它就通气就好了嘛。不然的话，你就像我刚才说的，那小孩如果长期用嘴呼吸的话，他那个牙就外凸嘛，